延长期的文案。没有屁帘儿啊！让你录好录哎。速度忘改了。妈，你说现在不回家？对呀，什么都没有，我手都没有。太快了。我直接手动。
拐路了，知道吗？要收尾的时候呢，卡着了。啊！让开，让开，让开！我看这大白挺多的。哎，你这刚下来都是。